悬赏万金，本港发现贼尾人。本港近日，中华民国25年七月，发现一标准贼尾人，专是引诱该儿公子堕其壳中，积案累累，无从破获，社会人士大为恐惧。悬红万金，亦获此女贼。幸得太平剧员马思曾以新奇小曲动其芳心，复以巧妙幻术破其秘笏，故人赃并获。准明晚，中华民国25年七月25日，星期六，在太平戏院公开宣布：贼尾人是谁？谭兰卿是也。咁拉客就等老梁柏林波士子修女，播呢一两张祖家歌林唱听来老货，夹埋有四面嘅十英寸流星唱片，《白月灵王》、《魏林泰斗》、《路马》、《马思曾》，拉埋小曲皇后谭兰卿呢只肥系合唱《贼尾人》。Thank you.
对月，园中尚有未眠人啊！夜啦，夜啦，夜啦，不愿意分，人难回首，风雨偷晚雨，人见分，分啊，分啊，你为乜嘢唔？
Thank you.